今天我的就要跟大家分享的是12生肖开箱的龙年啊，龙年开箱啊。本来是想要介绍那个炸弹超人系列那个爆外传的光明圣龙啊，就是那个圣宇宙号或者圣宇宙号与那个黑皇号合体而成的那个光明圣龙，一样是爆外传里面的商品啊，或者是那个黑暗火龙，或者是本身那个红炸弹那只红龙，说喘啊。那后来想想，这只比较帅，就介绍这一只好了。这个是所谓的银龙流，小只这只是银龙流啊，然后它可以跟大只的这个所谓的黑暗巨人合体成所谓的合体形态，然后另外他们两个也可以合体所谓的那个普利萨特龙形态啊，就是后面这个龙的形态啊。然后这个有所谓的盗版货，大家稍微留意一下。就刚好本人整理的时候才发现，本人拿到了盗版的，本人的放在保利龙这一组是盗版的，这好像是之前谁给我的，那就反正都拿到，就分享给大家看啊。其实注意看它盗版跟正版还是有个色差在啊。等一下拿出来给大家看，那就先把其他东西先撤走啊。它主要部分就分成所谓的黑暗巨人的部分，跟所谓的银龙流的部分啊。这个系列 Tommy 他们好像也准备再翻那个圣宇宙号啊。那这圣宇宙号都做了，我想其他几只如果没有意外的话，也有很大的概率会做推出的新版的机会啊，大家可以稍微留意一下。然后这是他们那时候台湾版的漫画的封面啊，它之前基本上都是单本啊，然后这组直接就到爆外传，然后是2集的模式啊。这就是我之前要介绍，我原本要介绍的那个圣宇宙啊，这个我会介绍，这是圣宇宙号，然后会跟那个黑炸弹，好像每次只要是有跟黑炸弹合体的，黑炸弹都比较贵啊。黑炸弹合体可能成所谓的那个光明圣龙，那就到时候有机会找回来说明书再介绍给大家看，因为我找不到我原本的说明书，有点尴尬。那先介绍银龙流的部分啊，正面这样子，后面有点太多东西。正面这样子，侧面这样子，然后弹珠是从这边射击进去啊。然后基本上它的可动范围其实没有太多，这个头盔部分可以掀起来。然后他们这个系列那个头部的那个驾驶舱部分，它是可以旋转的。然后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人啊，这个有点难开，因为它装上去后，我觉得它设计上不是很好开。把它取出来，看能不能取出来后里面这样子啊。然后这个部分是可以打开的，然后里面会有所谓的驾驶员啊，这个系列有那个驾驶员。然后这一个是所谓的黑暗王子啊，黑暗2王子啊，被那个黑暗军团洗脑的一个角色啊，然后这个可以合起来，然后注意看这个其实还蛮讲究，它里面有贴纸啊，驾驶座的贴纸啊，然后驾驶座它其实原本是可以坐着，但是其实在转动的时候它就会不见了。然后注意看有那个脸的部分啊，然后这边驾驶座这边有2个插销啊，有插销对应这边2个插销塞进去就可以了。它这是可以旋转，脸可以露出来，这样子。可以看到有一个脸啊，然后这边注意看是一个龙的嘴巴那种造型啊，上面看这边有2个獠牙，然后这边有黑暗军团的标志啊。手臂这边可以旋转，然后手肘这边也可以旋转，但其实可动范围没有太多。然后底部脚的部分，注意看它左右脚这边有个层次在，然后这个脚掌是可以弯曲的，大概这样。这是银龙流的部分了，正面手臂手肘可以弯啊。好，这个其实它可以再往内，它到时候合体时这个会变动。
电动推的部分，然后再是所谓的黑暗巨人部分啊，正面这样子，后面这样，后面其实就很镂空啊，因为它原本的设计，它有点像那个之前那个叫哪个系列，就是这边会拆开，会变成一个身体的部分啊，怎么样？然后注意看这边左右两侧肩胛这边有贴着，它是可以变成一个龙的字样，然后这边有那个黑暗的图案啊，然后左手这边有一个刀，他说是刀啊，但我觉得不太像。然后可动范围，头部是不能动的，它头部是固定在这里的，然后这边可以旋转，然后这边可以旋转，拳头这边也可以旋转，手肘可以手肘这边可以弯曲跟旋转，大概是这样的范围啊。腿部侧面而已，他们侧面而已。然后膝盖的部分也不能动啊，膝盖这边可以弯曲，然后这个部分可以往前啊，它可以拉直一点，大概这样，没有太多范围。脚掌这个可以动啊，但脚掌这个范围其实动的幅度也没有太多，大概这样。可动范围都在这几个啊，然后注意看有脸啊，然后胸口这个到时候会变成盾，正面这样，后面这样。然后它可以变成所谓的合体模式啊，合体模式其实蛮简单的啊，就这个零件，胸口零件拆下来，然后左右两侧的身体一拆开，它的头部的这个零件，注意看这两个插销会跟身体这两个插销做连接啊，大概这样。然后这时候就先把它的身体这个咖啡色的零件先往下压一点点，这边应该说是黑色，往下推成这个样子，这样才是身体的部分。然后再把他的手往下推，往后推，然后直接往后推啊！推的时候，它这个所谓的手臂，这是肩膀，肩膀的时候就把那个插销变出来，大概这样，大概这样，这手臂的部分，然后整个脚掌一样旋转一圈。直接往后推就可以啊，就整个手脚都往后推啊，推到最后面的时候，这边推到底啊，这边注意看这边有个插销，它跟它那个腿部的插销会扣在一起啊。其实没扣，其实我觉得也是可以啊，大概这样。然后这边底部它的原本的属膝部这边有个插销，会对应这边的插销，直接这边塞进去，扣完。后，原本手臂的肩膀的两个零件对他手臂两个肩膀零件插销对齐插销扣进去就可以了。扣完，然后头部这边注意看它这边算是头面两个角这边有个零件啊，然后头的部分这个脸的部分往上压，脸就会收进去啊。然后这边的这边头部这边的两个插销。对这边插销塞进去，塞完后注意看，它其实它还是有留那个，这个没有先转好，这个稍微留意一下，这边这个孔洞要对应这个下巴那个孔洞，然后让它塞进去，这样才会完全的合在一起。下巴那个这边的插销对应它天上的插销会完全扣完，然后肩胛这个往上一拨，所谓的引龙流合体跟那个所谓的黑暗巨人合体模式就变形完哦。然后原本的胸甲这边的两个插销对应的是这里，右手的插销变成这样子，正面这样子，后面这样。这个形态下它也是可以设计弹珠的，所以看这边还是有留孔洞可以设计弹珠的，正面这样。然后这个形态下，它的可动范围，头部一样还是不能动啊。肩膀跟原本的黑暗巨人模式，银龙流跟黑暗巨人模式是一样的，它基本上没有增加可动性。大概这样，正面这样，侧面这样，后面，然后要变成所谓的那个龙的名字我真的不太会念，变成合体的那个普利萨特龙模式。这个模式的话，则是两个肩胛一样，要先把身体的部分先拆下来。然后身体往前一推出来就可以了。然后原本的头是这边先拔掉，然后脸的部分旋转一下，不要让眼睛看到这个部分，直接往前一压，把它的脸的部分盖住啊，变这样。好，让那个驾驶座的部分在这里，上可以看到驾驶座。
头的部分这样就完成了。头部分就是原本的脸的部分，眼睛部分转过来啊，变成整个脸、整个驾驶座露出来，然后整个这算是头饰，头饰这边往前一推，把那个黑暗军团的那个胸甲零件扣掉，龙头的部分这样就完成了。然后再来就是这个部分拆掉，所谓的胸甲部分拆掉，然后两个身体合体，两个身体中间的插销会龙字会出现，扣完变这样。这样，这个往前抬，头往身体手臂的部分直接整个往上，注意看这边的插销会跟那个肩胛上的刀刃的插销会扣在一起啊，这样子。然后刀刃部分要往左侧，到这里以后，这个身体推平，然后这个我忘记了。然后是脚的部分，先旋转成侧面，这个部分脚掌先拉出来，它后面这边是有一个恐龙的掌的部分啊，推出来，然后这个部分可以打，然后这边是钢印，注意看这边有1998年那个透明的钢印，这边属膝部这边正好要拆开，我想说奇怪，怎么哪边不太对？推完后，这边有个关节要往下一压，它这个关节主要都在这里啊，这要推成平的，后往上抬，然后脚掌部分往前推啊，推成这样。这样，然后旋转，脚这个往上一推，这里扣起来，然后注意看这边原本的这边算是小腿的这边，膝盖这边有两个插销，要对应的是肩胛这边两个插销要扣进去，它会有个弧度在，推平后这边会呈现一个弧度，然后推到这以后。这个部分要稍微把它推平一下，来这样。然后脸的部分看你要不要收啊？我看它官方好像有收也没收的。这边后面原本的插销对应这边脚掌的插销塞进去，塞完后，这个原本的胸甲这边扣进去，它这边这两个插销。对这边的插销扣进去，这边算是尾巴部分就变形完成，然后这个零件要往下压，它完全扣住，后面这边部分就变形完成了。然后这边一样啊，旋转，然后脚掌部分要先拉出来，要整个拉出一个弧度在，这边要都先拉出来，拉平，旋转，脚掌要旋转一圈。变这样子，这里要旋转，因为这个零件有锁螺丝，其实还蛮紧的。然后腿的部分这边会变成一个直线了，然后旋转变这样摊平，然后脚掌摊平后就往上一压，这里一样，跟左边其实一样的，两边合在一起，然后脚掌往前推，往前推。这样就身体的部分都基本上就变形完成了，然后就把这边是右脚掌的这边的插销对应的是它原本的腹部的插销塞进去，塞到底。所谓的那个龙我真的不会念，每次都叫合体，他们合体的巨人形态两个应该叫做冰暴风神了。然后龙的形态叫做普利萨特龙啊，我真的每次都会记错名字，就这样才会变形。所谓的正面这样子啊，龙的正面这样，
侧面这样子，上面这样子，然后另外一面其实这边就比较贴纸比较好，这边就还是有个孔洞在啊，然后这边也可以看到，这个形态下一样还是可以射弹珠的，它都不会挡到弹珠的那个射界部分啊。然后稍微留意一下点，它这个形态下还是可以滑动的，就是在这个角度这边要推平。注意看它的脚掌部分是有轮子的啊，它这点巧思是真的给的很够力啊。轮子是可以动，脚掌这边也是可以动啊，膝盖这边是膝盖，脚掌这边还是可以动，这个两个关节是可以动，头部就没有什么关节，有点可惜啊。这边这样，然后注意看的话，驾驶桌边那个黑暗王子2号那个也还在这里啊，上面这样，这好像拉下来比较好看，这边这样，大家看哦。龙的形态这样，其实它变成这样后，其实差距蛮大的啊。然后路板的部分就给大家看一下色差，我觉得它的色差其实并没有到很夸张啊。主要就是它的身体这个部分，我们是日版台版的是，台版的是不是台版？这是日版，日版的是算是蓝色。然后注意看它的这个也是算绿色，然后头饰的部分就比较明显了。它所谓的天线的部分，所谓的非正版的部分，注意看它的这个是紫色的。然后如果你是正版的部分，然后这一支这个比较好看。注意看它的颜色，一个是蓝色，一个是紫色，是有个色差在的。然后身体的颜色其实也比较明显啊。它的颜色比较淡，它的颜色比较深啊。然后另外就是什么地方主要都在色差啊。贴纸我说真的我没有感觉太多差别，对，贴纸还没有太大差异啊，差不多就这样啊。然后所谓的变形回去，它的大合体的冰爆封神形态给大家回去好了。头一样先拆下，头基本上都要拆啊。然后身体跟脚双手跟脚的部分也要拆啊，这个部分也要拆下来啊。这个头要先，黑色的要先拆啊，它这个有点紧，这个部分要先拆，然后头部分要先拆，然后这个部分往下压，基本上都要先变成这个样子啊，手脚都要先分开啊。然后这个先旋转平后，脚掌要往前推啊。这个要稍微留意一下，它有个角度在，它这个其实很抓角度啊。然后推平，然后推平，这边一样哦。先转一个角度，然后脚掌要往后压，脚掌往后压。如果真的不会转，其实这边螺丝可以把它弄松了。我个人是建议你照它的变了，变完后，这两个中间的卡榫，为什么中间的卡榫不见了？哦，这里，它这边有个角度在，角度变好后，它的中间的卡榫才会跑出来。这里。奇怪，为什么中间卡榫不见？这样变出来，这里中间有两个卡榫，这两个卡榫合在一起后，它下面骨关节的关节才会正确啊，要变到底啊，这样子。这里注意看，这个角度要转对，它不然它那个这边是骨关节，这边是没办法合体。合完后，脚掌旋转，然后。有龙的这一面才是正面啊，然后这个部分就要旋转到这里。有这个黑色脚掌部分是正面，然后小的龙形脚掌部分，只是两个脚爪要跟这边做对称啊。这边一样要对称，要扣完啊，这里要扣完，脚掌这样子才算变形完成啊。来这样，然后腿，不是这边是手压下来，手。拿下来，好，这边旋转，变成这样子，然后胸甲变成盾牌装到
那个右手这样。然后头变形则很简单啊，一样这个头往上旋，然后脸露出来变这样，然后扣好，这个有个角度转好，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插销，这里插回去，插完后，双肩的零件要对应好，扣完。然后上面的部分，这脸揉原本的巨人的脸收起来，插销对插销，扣进去，然后上面这边的下颚这个会跟它扣在一起，所谓的，然后这个变成小刀，所谓的冰暴风神啊，就变形完成了。正面上，侧面上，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基本上3种形态的差距都蛮大的啊，就有看得到影子啊。小只的我没注意到钢印在哪里啊？小只的有钢印吗？对，我真的没看到小只的钢印在哪里。找一下。对，小只的好像没有钢印，然后大只的钢印在那个骨关节哪里啊？后面这样正面上。这样看就比较明显有色差啊，贴纸也有色差啊，然后主要的色差我觉得还是这个电镀的部分啊，然后身体的部分的色差。然后看这边就不一样了，这个是2004年的做的作品啊。这个所谓的那时候人家说台湾版，但这边其实是中国版啊，所谓我们中国制的。看啊，这样看就从后面看，它那个色差的颜色就比较明显，可以这样大家看不出来有没有那个色差啊？那怎么讲啊？因为其实从影片看没有很明显，但是从实际上看就蛮明显的。这边上。它有个色差在啊，虽然没有很夸张，但是你注意看是看得出来的。大概这样，这组其实蛮受欢迎的，因为它真的蛮好看的，而且后面算是好人的机体啊，前面是坏人。所以这也算是变好弱化的一个系列嘛。哦，这里就比较明显。不是，这只是单纯它电镀没有保存好，这个我倒觉得还好。好像我真的没有看到除了色差有什么太严重的夸张的地方，真的还好。真的没有啊，最大色差就是那个所谓的银熔流的那个头饰，这个头饰的部分色差就很明显了。其他真的觉得还好啊，你像这样子从影片看，我也觉得普普通通啊。这是本人觉得比较有趣的12生肖开箱的龙年开箱啊，这是弹珠超人爆外传的冰暴风神银龙流，或者是普利沙特龙啊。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购买啊，售价如果是所谓的台湾版1000多块就找得到啊，就是所谓的大陆版或台湾版。1000多块就可以找得到。如果是所谓的淘宝，所谓的日版的话，全新的我看到日币是大概2万多，还是15000多？15000多到2万多不等啊。因为我看到价钱其实那个幅度有点大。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购买。那影片介绍这里啊，按这个玩具的年份。所谓的大陆版的是2004年啊，我就不介绍，因为都一模一样啊，我就觉得没有什么特别要介绍的部分啊。那日版的部分则是1998年的商品啊，算是一个非常经典的一个玩具啊。来这样，给大家看龙，这边呢，那这边介绍这里了。